将滚筒式洗衣机与超声波洗衣机结合使用，可以在一个设备中实现两者的优点。以下是详细的方案，包括原理、构造和智能化技术细节。综合超声波滚筒洗衣机的原理和构造原理。超声波部分，利用超声波换能器将电能转化为高频机械振动，在水中产生空化效应，形成微小气泡。气泡爆裂时产生的瞬间高压和冲击波，剥离异物表面的污垢。滚筒部分，通过旋转滚筒使异物在水中反复跌落，利用摩擦力和洗涤剂的化学作用去除污垢。构造，超声波换能器，集成在滚筒洗衣机内的底部或侧面，可调频率。滚筒设计成能容纳超声波换能器的空间，并进行机械搅动。电机驱动滚筒旋转，同时协调超声波换能器的工作。智能控制面板，用户界面用于选择洗涤程序和设置参数，带有连接功能。传感器系统检测水温、水位、衣物重量和类型等。排水系统负责排出洗涤后的污水。加热器加热洗涤水，提高洗涤效果。噪声屏蔽装置，采用隔音材料和设计，减少操作时的噪声。智能化技术细节，智能检测与频率调整。传感器系统检测衣物的类型和污渍程度。智能控制电路自动调整超声波频率和强度。细腻面料使用较高频率，厚重面料使用较低频率。通过内置 AI 算法分析衣物材质和污渍类型，推荐最优洗涤方案。同步操作与设备适配。滚筒和超声波换能器协调工作，确保超声波在滚筒洗涤过程中不会对衣物和设备造成损坏。智能控制面板与超声波装置无线连接，同步协调洗涤过程，优化洗涤时间和水流模式。能量效率优化，智能电源管理，动态调节能量输出，根据衣物数量和污渍程度优化能耗。高效能量转换技术，减少能量损耗，提升设备性能。噪声屏蔽，超声波换能器外壳采用先进隔音材料和设计，减少操作噪声。滚筒洗衣机增加内外隔音垫层，减轻工作噪声。远程控制与监控，通过智能手机 App 或智能家居系统，远程控制和监控洗衣过程，实时接收设备状态和洗涤进度通知。用户可通过 App 查看洗涤历史记录，调整和优化未来的洗涤设置。安全性与维护，智能检测系统，自动识别设备故障并通知用户进行维护。定期自检和软件更新，确保设备长时间稳定运行。操作室里衣物准备，用户将衣物放入综合洗衣机并添加洗涤剂。启动智能程序，选择智能洗涤程序或通过 App 启动洗涤。自动检测和调整，系统自动检测衣物类型、重量和污渍程度，调整超声波频率和滚筒洗涤参数。同步洗涤，超声波换能器和滚筒同时运行。智能控制系统优化洗涤过程。监控与通知，用户通过 App 实时监控洗涤进度。接收完成通知，完成洗涤，洗衣完成后，滚筒洗衣机自动漂洗和甩干，用户取出干净衣物。总结，将超声波洗衣机和滚筒式洗衣机结合在一个设备中，通过智能化控制，能够充分发挥两者的优势，实现高效、全面的洗涤效果。智能检测、频率调整、远程控制和噪声屏蔽等功能的集成，使洗涤过程更加便捷和高效，同时提高了用户体验和设备的自动化程度。